那刚才介绍有点太正式，我也不晓得为什么报名资料最后会把我的本名写在上面，然后大家都叫我高先生，突然觉得很不习惯。一般大家习惯叫我 Jeremy。那因为时间关系，我们就直接开始。那目前我在 KKBOX 负责自动化测试研发的工作。如果想要对我多了解一点的话，可以到 About Me I'm Sharding 这个地方去看一下。那我们今天就开始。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这个是 Web Driver。那我们开发者主要开发者有我跟另外一位糖糖小姐。那她今天没有上台。那我很好奇，其实我在定这个题目的时候有点小担心了，就是现在这个时候在讲 Windows Desktop 的东西，那会不会来听的人不多？那我想了解一下，在简介里面是这样写的，所以大家是看到 Selenium Web UI Testing 过来的人，可以举手一下吗？所以其他人都是看到 Windows 应用程式的自动化，是吗？没错吧？因为其实很难得看到我现在这样看下去，其实比例上 Apple 的比例降低了，然后很多人用 Windows。OK，那这样我就比较不担心，因为那时候题目很难定，到底要怎么把人引过来，但是又不会是被骗的。那好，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在简介里面提到大量的测试，对，测试很重要，这我们知道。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自动化测试，那我相信大家也知道为什么今天过来听，是因为我们需要这个东西。那有多少人看过画面上这个金字塔？让我知道一下，好像比例不太高。基本上它是自动化测试的金字塔。大家可以简单看一下，其实每一层上面都在讲 automated 的什么东西。不同的测试，包括大家比较熟悉的最底层的 unit test。然后往上 component integration，然后我们今天要 focus 的地方是在最上面哦，不是上面那一坨东西，上面那一坨是手动测试。那往下我们会想说，人测试效率慢，然后容易出错，那我们怎么用透过自动化测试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好，这是我们今天要讲的，我们 focus 在 Windows 的 GUI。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大家写程式都会有一个 Hello World。那我们在评估一个自动化测试的工具的时候，我们也会有自己的 Hello World，这个东西就叫做计算机。大家看很多的那个 framework 里面，的 sample 大概都是这个东西啊。基本上自动化测试就是帮忙人去帮你做操作键盘、滑鼠这样的动作，然后去验证说我这样的操作是不是得到预期的结果。好，我们关联的部分就讲到这里，因为其实这些大家都知道。我们接下来要讲，其实大家如果有去 survey 过，不管其实任何平台都一样，其实自动化测试很重要。可是我们第一个面临的点就是我要让画面动起来这件事并不那么简单哦。所以我们现在要来看一下，在这之前我简单问一下，有写过自动化测试的，举手一下，就是有吗？OK，比例还不少，大概三分之一左右。OK，好，写过 Windows 的就相对少了很多，是因为 Windows 不需要自动化测试吗？还是发生了什么事？因为其实我会讲这个讲题，是因为其实大家其实很多的 conference，其实你去看他的 session，大家一窝蜂的在讲web mobile 的 testing，可是大家看到你们桌上在用的东西，它是 desktop，事实上 desktop 也还没完全消失，所以有些公司还是会继续在开发，那我们还是必须有一些工具解决当然这是另外一张图，就是在现实世界里面，可能不是那么理想，是一个金字塔，而是倒过来变成一个，大家觉得这像什么东西？哎，有人，冰淇淋，天气热，大家都想要冰淇淋，没错，它是冰淇淋就是现实世界里面，我们想事情是倒过想，就是说我有大量的手动测试，所以我如果手动测不来怎么办？我往下来看，我大量的做
从教程式去帮忙做人一样去操作画面的动作。可事实上在我们看到那个金字塔，其实它要的是比例上 unit test 是量很多很多的，那是比例的问题，所以才会变成金字塔。可是现实世界有可能变成这个样子，那这不在我们今天讨论范围里面。好，我们直接开始。所以我们刚才提到我们要怎么让画面动起来，目前 Windows 上面的 UI framework 有很多种，就是画面上列这些东西。刚刚有人举手有做过Windows 自动化测试的，用的工具是什么？可以稍微喊出来让我知道一下吗？或是大家一想到 Windows 的自动化测试，想到的工具是什么 ？AutoIt， 还有吗？Coded UI test， 哦，这很标准的。还有吗 ？OK， 好，没错，第一个其实大部分人都会想到 AutoIt， 这个它的用法我们就不细讲。然后另外一个是 Coded UI test， 这是官方提供的工具，不过很不幸的，它只在 Visual Studio 的 Premium and Ultimate 版本才有。所以你要做自动化，你要花钱去买，哦。然后其实我觉得花钱不是太大的问题的，如果你能做出效果的话。但是最比较我个人觉得是比较难处理的是，写起来并不那么顺手。当然这是个人的偏见。那另外一个可能大家比较没听过 ，Y Framework， 哦。事实上我们刚才看到那个 Auto 也其实是没有办法处理它可以处理 Win 3车的界面。可是 Win 8之后那些新的界面，比如说 Store App 这些，它是都如果你用 AutoIt 的话，我们大概开发习惯就是用工具，然后去用一个那个准心，然后拉到某个元件，我就看，哎，这个元件我到底要怎么找到它？你找到的就是一大块，根本就找不到里面的细节。然后官方其实最底层的工具其实就是我们画面上现在看到这个 UIA UI Automation。那 Coded UI Test 其实也是背上这个东西。那最后一个呢？当你什么东西都当你什么方法都试过之后，最厉害的可以把它请出来 ，Securely。只要你看得到，然后你可以操控滑鼠，你就点得到它。但是它最大的问题就是，图可能会变，背景会变，然后解析度会变，一变然后你就挂了。所以对我来讲，这种视觉化的测试工具就是最后一招。那我们刚才也简单提到，其实除了我们桌面应用程式以外，还有一些新的新形态应用程式，其实它也不算新了，不过或许很少人用过。比如说 Windows 8开始会有 Store App， Store App 里面有一个计算机，然后Desktop 里面有一个计算机，我相信大部分人开的时候应该都是开的桌面的那个版本吧，所以可能甚至都没有看过这个画面。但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说，我们要今天要讲 Windows 的界面的测试，我们要把这些东西都考虑进来，我都要能操控到它。没错，我们今天讲的是桌面。那桌面应用程式是不是已经死了？这个我们没有办法下定论，但至少有些大公司还是持续在做这些事情哦，所以我们得认真考虑这件事情。过去大家都一直在讲 AutoIt。那我们也一直在讲Web Mobile 应该有什么新的测试方式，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来想想桌面它还在，那我们应该怎么测它？那在简介里面有提到跟 Selenium 什么关系，其实它没有太大的关系啊，前提是你要会 Selenium， 但在那之后大概跟 Selenium 也没什么关系的。那这点很重要，是因为 Selenium 现在是个显学，其实大部分的人都知道怎么去操作它的 API， 不管你是用什么程式语言，所以你不用花时间去学，你只要懂得怎么操作 API， 那搭配我们现在今天讲的这个工具，你就可以直接自动化测试。那 Selenium 是什么东西呢？它是 Web UI Testing 的标准工具，基本上它可以控制所有的几乎所有的 browser， 用同一套 API 去控制它，所以你理论上一套 test code 可以测试所有的 browser。那前不久的消息就是，在7月23号，微软的 Edge
Windows 10上面的 browser， 它也官方也自己提供了 driver 出来，所以基本上Web driver 这个东西已经是UI testing 的标准了。那简单看一下Selenium 的架构，因为我们前提是稍微懂一下 Selenium， 我们才能用这套工具。那你的 test code 可以用 Java、C Sharp、Ruby、Python 这些去写，基本上这是有提供 language binding 的语言，那你就可以去控制到 browser。那无论是 Selenium 官方提供的 driver， 或是像刚才那种 case， Microsoft 的自己写driver， 那你就可以透过它去控制你的 engine。所以底下这些 browser 都可以控制。那简单看一下，这就是这边是用 Python 写的。假设你要控制一个网页，用 Firefox 的话，写起来大概是这个样子。其实我们花大部分时间在做这件事情。一开始当然是开 browser， 然后之后呢，就会透过 find element， 就找元件，透过什么方式去找，然后送出键盘，然后按下按钮之类的。这就是在简单的模拟一个登录的动作。那假设你今天要测试的机器不在本机上面，那整个架构会变得有点不太一样，中间这一条线是划分两台机器，那这边左边没有变，那右边会多一个 Selenium Server， 那这边还是一样，所以你只是透过 Selenium Server 去帮你做一些事情。那如果它在另一台机器的话，我们用的是 Remote， 我们刚才是用 Firefox， 那我们是用 Remote， 其实也是跟 Remote 讲说，你帮我去叫 Firefox 起来。然后底下的 code 都没有变。OK， 大家知道 Selenium 到现在已经多久了吗？有没有人大概知道个答案？所以我大概在五年前开始用它，我在做 slide 的时候认真的去查一下，才知道它的历史可以推到11年前，已经11年了。从 1.0， 我大概是 1.0 的时候开始用的， 1.0 RC 的时候开始用。那目前在规划的版本是 3.x， 那 3.x 一样 ，desktop 又被忽略了。他讲说我们要去 enhance 那个 mobile 跟 web 的部分，可是还是没有人提 desktop。但这件事情所以 mobile 部分在座有听过 Appian 的，让我知道一下 Appian。有一位。Appian 是在测它可以来测试iOS、Android 还有 Firefox OS 的一个 server。那基本上它的架构跟刚刚那个 Selenium 是一模一样的。那对于你写程式来讲，左边其实都没有变，所以它的概念大概就是，我都用相同的方式去找元件，然后我去对它做键盘输入，对它做click 的动作。那这中间Appian server 或是任何其他角色就会去控制到你要的。比如说 Appian 它是控制iOS 或是 Android 或是 Firefox OS。那 Selenium 它本身就是控制 browser 的。那讲到 Appian， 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参考一下我去年在 MobCon 2014上面讲了一个讲题 ，Appian 加Rua Framework， 它是一个 testing 的工具。如果去做跨平台 app 测试，就比如说我们要做聊天的工具，那我们要测的时候，怎么在一个 test case 里面叫 Android 跟 iOS 讲话 ，iOS 在跟Android 讲话，是确定这两边的通讯是通的。那架构大概是这样子，中间有一个controller 在负责这两边的沟通。细节的话，大家去看那个 slide。那这边也顺便帮 MapCon 广告一下。在10月30跟11月1号的时候，据我了解，应该是9月初开始开放报名。那是专注在mobile 的部分。好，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的其实不是 Selenium 加desktop。我们要讲的是 Web Driver 跟 Desktop， 所以什么是 Web Driver？ 其实是让我们刚刚在前面几张图一直看到左边这里，
一直都没变，都是一个 WebDriver API。所以WebDriver 的话，它是 UI testing 的标准协定，所以Appian 它你在写 code 的时候也是走 WebDriver。那我们待会要做的其实也是一样。那它甚至现在已经变成 W3C 的一个草案哦，所以它确实是一个标准。那我们今天要做的 WebDriver 呢，我们又把从 Selenium 换成 Appian， 从 Appian 再换成 WebDriver 的WebDriver 的时候，这个中间的时钟我们先不管，我们理想上，我们希望相同的 code、相同的写法去控制到 Windows App， 包括这些所有的 UI framework。那目前的话 ，Windows Phone 跟CF Base 的那个，就是传统应用程式里面内嵌一个 Web View， 就是这种 App 很常见，目前还没有 support， 但其他有 support 了。这名字怎么来的？WebDriver implementation for Windows App， 这样大家比较好记。这个工具目前开源在GitHub 上面，大家可以到这个地方去下载。那上面有 Getting Started， 还有一些 Wiki 的文件可以帮助各位上手。有兴趣的话，大家可以按个赞。那当然更好的话是可以参与这个开发。目前还有很多事情要做。那目前主要贡献者还是来自于 KKBOX 当然希望各位加入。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的是一个更轻松的选择。那当然，一开始我提到 Cody UI Test 的话，它是官方提供的工具，可是我个人觉得写起来不顺手。我们以这个 case 为例，这是 Twitter 的 Store App 的 Login 的界面我们只是要打输入账号密码，然后按下那个按钮 Sign In。这个动作呢，我现在讲的不是 Cody UI Test， 因为它有包装过。我们在讲的是，如果直接用 UIA 的 Client API 去写，它会变成这个样子。各位看到是不是很糊？还是我从这个角度看很糊？会吗？很糊。好，糟糕。好，基本上因为会后大家会敢拿到 slide 那基本上它麻烦在其实各位看不到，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释它很麻烦。它就是要去找元件，反正基本上，中间不行，OK，好，谢谢，我这次看那个看不清楚了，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只是要找三个元件，就是那两个输入账号密码的地方，然后按下那个钮，找是一回事，然后我要对每个元件操作之前，我还要去问说，你support 文字的输入，你 support 被 invoke。它一些专业的 term， 我只要做这些动作，也要写这么多假设你透过WebDriver 的话，我们刚才提到你的写法是跟网页是一样的所以我们撇开这边，我要去启动 Twitter 这一段不讲的话，我们要做这件事，我只要找 username、send key 是 username， 然后密码 send key secret，click。其实你不看上面的话，事实上你看不太出来你在控制一个 Windows App， 没错吧？所以前提是如果你对 Selenium 的 Selenium API 或是严格来讲叫 WebDriver API 熟的话，你现在就已经可以开始做 Windows App 的自动化了。那它有什么好处？第一个当然是不用钱，因为它 Open Source 至少你多了一种选择。那另外一个，我们刚才提到过，你可以用你任何喜欢的语言下去做那我个人觉得在做自动化测试的时候，用需要 compile 的语言下去做是有点恼人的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驱使我们去包装这样一个 tool， 因为C# 它本身很好，但是它写起来老实说有点冗长所以我不喜欢写，所以把它包起来，之后我就不用再用它了。另外一个是在做自动化测试的时候，我不用装 Visual Studio， 但现在这不是钱的问题，因为事实上我们整个开发都是透过 Visual Studio Community 的版本下去做只是
我们在做测试的时候，我们希望我们的环境是越干净越好。我怎么知道这个 bug 是因为，我怎么知道这个 bug 不会因为我装了 Visual Studio 而产生，或是而不产生呢？所以我们必须保持那个测试环境的干净。另外一个是它可以跨机器，因为我是透过 HTTP 的连线，就跟我们在跨机器去测 browser 一样，可以跨系统。我们在开发的时候，我们都是透过 Mac 或是 Linux 下去操控 Windows， 所以有了它可以做什么事情，这是我个人最喜欢的 IPL 的环境。各位可以去试试看，如果你只有Core UI Test 或是 UIA 的工具的话，你去做会是过程中会是什么样子。各位可以看到画面上，就是在 Mac 的 Share 上面直接去find 的元件，然后画面上就会显示找到这个在做的是一个，他要把文件右下角那个文件拖到左上角的垃圾桶，所以他透过 WebDriver API 下去做，现在下 perform， 他就会把它拉过去。所以你在找元件的时候，你就是不断的 try， 不断的 try， 你得到之后，你就知道什么方式去找到这个元件相对是不会稳固的。这是在这之前没有办法办到的。好，另外一个是接下来是比较无用的，但是很有趣的测试。可以画米奇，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完整的测试，它会把它会叫出那个 star screen， 然后找小画家出来，然后他会开始画。好，时间有点不太够，我们直接跳到画米奇的部分。画好慢，是故意的。事实上，各位可以看到，我们在，因为我们其实是在开发阶段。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画面上，其实它会不时出现外面有个绿框，然后里面有个红框。我们为了展示说 WebDriver 这个功能，就是我们现在绿框绿的虚线指的是我从什么地方开始往下找，如果找到了那个画板的部分，红色框起来，那滑鼠移动的部分我们会把它标起来，会有一个准星。然后滑鼠移动的速度，这些都是可以调的。只是我们为了 demo。所以必须把这些东西细节秀出来，对。当然，如果实际上这样跑，你可能会受不了。但如果要 demo 跑这么快，你大概什么都看不到。OK。好，下一个话也是啊，我不知道，反正有趣就是，他也是在操控奈的 store app。因为时间关系，我让我把它跳到后面去。它其实画面上一直在侦测说我的讯息有没有新的进来，然后看一下，这录的有点长，大家有看到？好，它大概就是在侦测一些关键字，比如说有人问他体重，有体重这个关键字的时候，他就会回复特定的讯息，说这么无理这样子，对，所以在公司可以认真用这个工具帮公司自动化测试，然后事实上业余的时候，从它可以画图，它可以做这些机器人，你大概也可以拿去打怪了吧，我想。好，喂，那怎么又从头了？我看不到右边。好，直接到 ，sorry， 好，时间不太够，我再加速一下。
好，基本上，所以大概看过，就是它可以操控桌面应用，我是指的是传统的应用程式。另外一个是市级的应用，这对它也没问题。但操作开始画面这种比较特殊的 UI framework，大家可以去WebDriver API 有一个 get source 的动作，可以去看它的 framework，寻找元件。我个人很喜欢这个设计。各位如果用 Selenium 去找元件的话，如果我们要一次找多个，那我怎么知道第一个传回来是谁？以前我的做法就是我去按按它，我发觉第一个被按下去，哦，原来第一个就是它。可是事实上，大家可会看到它的排序或许是有左而右，有上而下都不一定。所以当你的条件一下下去有多个的时候，画面上会给你一个 hint 说，第几个才是你要的。然后它可以控制多个视窗，这个也没问题。所以基本上 WebDriver 把所有的麻烦事都包装起来那 UI API 的话，各位去试试看，你就知道它有多啰嗦。那在此之外，UIA 其实它不 support 模拟使用者的操作，那因为它其实 UIA 是要给就 accessibility 来讲，它是为了协助肢体上有没有办法操作滑鼠或键盘的人，所以它可以去触发那个动作，可是它并不会产生那个 event 哦。比如说你看到按钮被按下去了，可是你看不到滑鼠游标在移动。然后还有处理掉安全性的问题。那事实上，你如果直接用 UI 下去写的话，你会遇到你还是控制不到那一个 store app 哦，因为在 Win8 之后，Win7 跟应该是 Vista 开始有一些安全性的机制起来，每个 process 之间有那个 integrity level 的关系，你的程式不一定能够操控其他的 app。好，这是架构，所以重点在这里，它把所有的繁杂的事情 security。好，怎么开始？当然前提就是先搞懂 Selenium API，它不难，而且资源超多，它是个显学，所以再加上我们刚才讲，它的投报率超高，因为你学了 Selenium。你可以操作 Web，你可以操作 Mobile，透过 App。现在你可以操作 Windows Desktop，透过 Win App Driver。那在这之前，你要弄台 Windows。不过对现场来讲，应该都不是问题。目前 Windows 10的部分还有一些小 bug 要修改，不过基本上算可以动。所以各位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把它装起来。它会把你所有我们刚才提到安全性的东西都设定完。那Wiki 上面有提供，刚刚忘了讲，我们所有 slide 右上角都有一个 URL，这是所有的参考资料的来源，所以你透过这个可以去开始看到 Getting Started 的内容。基本上里面在讲，你怎么去做连线，怎么去做键盘的控制，这也是透过那个 Run 的那个 Dialog 去做把那个计算机叫起来。那第二个是他会教你怎么去找元件。那大概的过程大概就是你去先去找这个 source 回来，然后你就知道说，哎，我要透过 ID 去找它，我要透过name 去找它。那接下来是滑鼠的控制。那 source dump 下来大概是这个样子。那通常来讲，用这种方式去找我个人还是觉得还算 OK。不过如果在画面再复杂一点，可能要花点时间，所以这是我们之后会再提供另外一个工具来帮助定位元件这件事情。那接下来我们还有一些事情要做。我们刚才提到有一个 hybrid application，混合的应用，因为 web 的关系，所以现在很多的桌面应用程式其实它里面包的是一个 web view，而在Windows 上面其实大部分都是包 CEF Chromium Embedded Framework，这是我们接下来要 support。那我们刚才提到去透过 source 去找元件并不那么容易所以我们有在打算要做一个 Web Inspector，就是这个发想来自于 UI Automator 的 Viewer 或是APN 它自己有一个 Inspector，基本上你就是各位可以想象这个如果是在 Web 里面，然后它可以把画面拍下来，然后你滑鼠移动移动到这里，它就会跟你讲它这个上面的属性是什么，这是我们想做的。当然很重要一点是 WinPhone 的 support。目前，目前有两个专案在研究这个东西。Appian
跟另外一个叫 William 啊，我怎么没想到呢？当初要取 William 呢？什么东西要都要 name？ 那这个project 是来自于俄国那目前它有一些进展，我们速度比它慢，所以目前的考量方式会是打算把它整合进来。基本上 William Driver 它的目标就是要成为所有 Windows application 的单一的工具啦。那只要你装这个之后，就可以 support desktop、tablet、store app 这些。所以大家听完今天的 section 之后，我最希望大家 get 到一个重点是：下一次有人问你说 Windows 自动化测试你都用什么，或是你觉得该用什么的时候，大家答案会是 Web Driver，OK，而不是 Autoid。好，我简单问一个问题哈，我们 Web Driver 底层是用什么架构在跟 Windows App 沟通？有人知道吗？答对，谢谢。所以要怎么给小礼物？谢谢。好，因为时间关系，所以如果各位对自动化测试有兴趣的话，或是对于开发研究工作有兴趣，欢迎加入我们，来自 KKBOX。大家或许都有听过，在社区，如果你对测试有兴趣的话，大家都会摄取到这个 blog 欢迎大家加入。那接下来我们会在科克汉测试这个 blog 上面去写一系列的关于 Web Driver 怎么去使用的一些文章欢迎大家一起来看。那如果你对测试有兴趣的话可以到欢迎各位加入这个社团 Test Corner 它是一个跨公司的一个园地所以欢迎大家加入，可以讨论或是有问题或分享。最后一点就是欢迎大家分享今天的 slide 那 slide 的网址在左上角分享的话可以拿到一个，这是什么东西？还是冰淇淋？好，它是，对不起，它是棉花糖，因为我找不到好看的图。欢迎到各位到分享，然后到 KKBOX 的摊位在4楼可以去玩一下怎么自己做那个棉花糖。所以今天就分享就到这结束。那当然希望各位可把这个资讯带回去。如果你本身不做测试的话，也分享给你周边有在做测试的人然后到 GitHub 去看一下。那 slide 欢迎大家 share，大概这样子，谢谢。好，我们谢谢今天的讲者 Jeremy。我们其实时间快到了，不过如果底下的听众觉得这个问题非问不可，请你举手一下，我们开放一个问题。都没有，都没有，来来来。我想请问个问题，因为刚刚讲都是滑鼠跟键盘控制，可现在是有 touch device，有 multi touch，有gesture，在这部分的话有资源吗？你讲到重点了，这是我们接下来要做的部分。我刚刚漏讲了，对，在 WebDriver API 里面确实有一组，大概应该是六七个吧的 command 在做 gesture 的动作这个技术上没有问题，我们只是还没做所以如果对这方面有研究，也欢迎一起加入。我们接下来会先补习这一块，没错，谢谢。那这个 session 的时间已经到了，那我相信 Jeremy 还会在这边，那所以接下来10分钟，我们是10分钟休息。如果你有再多问题的话，就请来问他。好，那我们就结束，谢谢。谢谢大家。